因应非洲低温狩猎发生，台南市全力防堵疫情，启动跨局处应变措施，严格禁止厨余流向市场场。现在已经全面改送到高速发酵厂定指定据点集中处理。市长黄伟哲28日上午，伫环保局长许仁哲陪同下，来到城西厨余高速发酵厂视察运作情形。台南市从108年、109年就分别建制了2座厨余高速发酵厂。所谓高速发酵，就是说在10天内就能够把厨余变成有用的肥料哦，然后呢发酵完成。那当然它的这个影响的味道就比较轻啊，避免那个露天曝晒。那我们这个两座厨余发酵厂，大概每天可以处理大概将近40吨的这个厨余啊。那现在看到的其中一座，那如果大家可以看，那么就是处理好的厨余的成品，就是我们的肥料，那提供民众来这个购买。那因为这个肥料也不是随随便的肥料，是经过农业部认证的，是有机肥料，所以说从上游下游一直到这个成品，都能够成为一个有用的化腐朽为神奇的一个东西。那现在我们这个厨余发酵厂，那现在这几年来运作良好。当初在2019年哦，这个苏贞昌院长那个时候我曾经来看过，他那个时候也是因为刚好发生非洲猪瘟，在中国大陆的地方发生非洲猪瘟，所以说这个厨余发酵厂就适时发挥作用。那现在呢，这2个座厂还是持续在运作，正常运转。那这次很不幸发生这个非洲猪瘟的疫情，那我想事实上我们也将来长久的方向还是要走向这个厨余不喂猪的方向。那接下来就可以让我们的这个厨余经过发酵厂来这个成为有用的资源。高速发酵厂透过自动化程序进行翻桶、萃解、固液体分离、高温发酵、除草甲堆肥制成。大约只需要10天，就会当产出符合堆肥标准的有机培养土，达到资源循环再利用。环保局长许仁哲指出，针对疫情后厨余清运有问题，机关学校将会提供协助。目前已经新增45处机关学校纳入清运服务范围。民众若是对厨余气化管道有疑问，会当下询环保局专线0905-016-396。台南新闻张世伟采访报道。